哔哩哔哩的观众老爷们，大家好！欢迎大家收看勇士的美容美发。你们谁头发最少的就现在来挑战吧！哇，这么帅！裤子卖的跟发际线一样宽广。上顶点，剃他的头。我是今天的奥运会解说员韩乔生。大家看到这是来自奥运会新增的项目——侧身翻腾1周半热身。哇，前空翻上场，有体操的 DNA。哇，帅得来！场外教练不断的指导，现在是要你趴着，不愧是老将，经验相当之丰富。哇！节奏非常快，速度非常快，这简直是刘翔啊！好的，过去了，掌声送给他。勇士们，请勇往直前！到达顶峰有开音乐会的，那要不要 freestyle 一下？我给大家唱一句：你对我好，我心里都知道。你落了水，给我们带来了欢笑啊！你掀起波澜，抛弃了我。优雅，实在是太优雅了。可以在这个高台上来一段芭蕾舞。哇！我们关卡上弹钢琴非常的轻盈而优美。你看他刚才的舞步，跳出了西班牙的斗牛士的这个舞蹈。妹妹，你大胆地往前走啊！对喽，音乐和舞蹈的结合，优雅，实在是太优雅了。恶龙企图将世界推向毁灭的深渊。勇士们，请勇往直前，战胜恶龙！看吧！哇，原来真正的高手这时候才用出了拿手绝活，采取盘龙抱住法。大家看他2指禅的功夫相当了得，而且用2个月就练成了全身6块肌肉。此时不忘了他的优美造型，还在整理一下他的刘海。从美色到技能，目前来讲可以说表现的无懈可击。他这卖的是关卡吗？这卖到我心上了。第一次看到以4肢着地这种方法来进行发表感言的，真的让人没想到啊！哎呀，我这到底咋回事啊？这是你们不付费可以看的吗？这是大会员可以看到的内容啊。